没事，看表。现在突破猛进，获得了领先两分的领先，25-23，五对七，自己决定给回应。违反。现在这是一个继续扩大优势的机会，杨文友给到迪亚，迪亚背五哦。主要是张强也有问题。哎，没有犯规，没有犯规，没有犯规。这打球啊，没有犯规啊。那这球是吹到了犯规。哎，篮板再加一个。你跑这干什么？别着急快下。哎，他进来了。哎，教练进来了。这不就是犯规吗？我说他上场了。我还以为教练这时候要换球衣上场了。哎，能暂停吗？暂停。暂停。Time out， 暂停。13秒，两点接应，以王兰清为主。不管怎么交换，他肯定俩人防王兰清或怎么样，掩护去接这个球，接完球另一个锋线马上快下，两个中锋在这儿挡拆高一点，把这个冲击力让他发挥出来。你现在要把自己当一个4号位，因为大个是防你，你知道吗？尽量你去跟那些他呀，防他仨的人去给他们挡拆。他们因为换完了以后，防他们是大个，他们可以突破。如果小个防你的话，你还可以打内线。你跟他一挡拆，你俩就正好换回来，又没有任何意义，对不对？哦，哎，你看吧，哎，我是不是必须得加分了？我们要加分。深藏不露，加上他们在之前3v3试炼战当中获得的三分附加分，十三秒，卡米尔可以自己接，没问题。杨文，换挡拆。教练，刚才高一点挡拆，。哎哎，加上之后26-26，黄兰清。哇，好球！黄兰清。防守，3秒。王兰清这一下压哨，28-26，现在不是在第一节结束前获得领先。好，第一节比赛结束。像王兰清这种，你越逼他，他越过你，你还不如老老实实守住三分线，还能防一下。对，太软了，软，不敢要球，不敢承担责任。你看人家防守，咕咕咕全是。对。咱们的压力要抢你们的球的，而且人家的执行力要比咱强。他一大四小的时候，人家说换人真换人的，胡冲牙打4号位罚你们后卫一样罚，你们谁好攻了？你挡拆你好攻吗？再一个有反击打，我跟你讲，不加这三分，咱这一节输一分。球风偏软，我希望我的队伍是非常强硬，啊，意志力非常顽强，啊，心理承受能力非常强大，而且不惧任何困难，不惧任何对抗，不惧任何这种不利因素的这种，这种钢铁意志嘛。篮球是一个硬碰硬的一个运动嘛，对。但你太软的时候，就是被大家吃进去的时候，所以你要有一种 protection， 你要去跟你说，我们没那么容易被你们打进来。对，这个是我们要给他们知道的一种态度。对面其实打的可能比我们更拼一点，他们篮板冲得很凶，就算我们拿到篮板，他们也还在下面去抢我们的球，后场给我们身体压力比我们大，所以这也是我们刚开始一直没有掌控主动权的原因。因为其实对手给了我们很多的防守的压力啊，进攻端就是对我们造成了很大的困扰，但我们其实表现的不是很强硬，可能对方一发力我们就有点避着他走，没有给出很有力的回应。好，各位，马上开启1v1追击战。现在要请两支球队商量出战选手。我上啊，好哥，我相信你。加油，加油！啊，那就他上吧。对，你上。我们 one on one，play one on one。True。3、2、1，登场。Dion 对正义，个子矮的一方先获得球权。各位准备好 ？OK，Let's go。Dion 1v1当中非常出色的球员。左手被打中，争取一分，加油加油！正义，前三人篮球国家队的队长，魔套，变向，
左手，对，哎，靠住，八轮转身之后，好了，有了。太帅了！反一个，反一个。让他投到十四号，在篮下。让他投，能不能为这个球队拿到一场单挑的胜利？看看再连续的转身，我太聪明了。就右手，还是右手。交换来到正义这边，现在正义1-2落后。突左侧，急停急起，又是犯规了，转身连续两次。这身体太好了。两个人都不想转。右手退一步，再次轮到Dion。咱都突得太深了，咱少突一步。Dion试试投篮。没有篮，没有篮。歇会儿。Dion累了，Dion累了。再来到正义。正义启动左侧，这一下第一下被第二切到，再摸进来。再摸进来。深藏不露，正义帮助球队拿下1-1追击战3-2。哎呦，老同志不容易了，这个三分和两分加到两支球队当中去。本节目由中国移动独家冠名播出。澎湃水动力，暴扣更有型。本节目由碧欧泉水动力保湿乳赞助播出。走了。比赛开始，两边交换场地之后，追过去。一二。三。我的妈呀，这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这，你我。软蛋，我别着急，打一个，还是三分的差距。杨文友，假的，刚刚回来之后没人防，这次空位也没进，但是英扎杨硕又拿到。看看周大力在底角的位置也没有投，5秒 ，Matt 尝试一个中距离，现在1分的差距。王兰青迅速推进，对方也快速回到自己的禁区内。林星给出来，林星转移找到傅永畅，突进，面对两人，哇！好球！先进信步，左手运，右手上。33-30。防守，回来防守。防守。干扰他。对，好嘞，追。33-30。对啊。就跟得很紧，但是是犯规了，前场球。犯规了，前场球。哎呦我去。好。中场，在底角的尝试。推人了。前场球。身体妈哪个都比人壮，到最后呈现不出来。哥，我刚才去医院了，然后结果出来，我马上就能打。打吗？你先让他给你激活一下。掩护副。杨文友，这下瞄篮之后扑进来。哎，我们球。换人。孙悦教练申请换人，上李明伦。哎，